小伙伴们，你们好啊！欢迎来到三少科技。前两期视频我们不是给大家做了一期这个视频，就是教大家开发的一个 SSH 密钥对配置助手，就是这一期视频了，大家可以回看一下。教大家开发的一个这样的工具，主要是为了大家以后用科学的时候更加方便的连接这个 SSH。所以说本期我们就把这个工具拿出来了，然后呢，大家可以直接拿去使用。我们可以直接在我这个网站上面，然后呢，在这个地方，然后直接点击这个立即下载，就可以使用了。那本期视频呢，我们将给大家演示一下。其实我们也做过一期，这个科学怎么样通过这个 SSH，然后连接这个远程主机的这个视频。那就是这一期视频了。大家如果想手动去配置这个密钥 SSH 连接这个远程服务器的话，可以直接就看一下这个视频。就是后面我想想，我觉得像这样子，我每搞一台服务器，我就去配置一下，反反复复的搞个几分钟，那步骤真的是太麻烦了。所以说，我们直接就把这个工具开发出来，就一次性就把它执行到位。就是方便我自己，也方便大家，所以说科学这个能力还是比较强的，它可以把我很多的这个步骤给它简化了，所以说如果说还没用上科学的小伙伴，记得赶快去体验一下，也来实现自己的这个编程梦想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先来到我们的网站，可以直接点击下载。软件大小的话是38兆，下载速度稍微有点慢，因为我这个带宽有点小。下载完成后，我们直接解压，然后解压出来就是这样子，然后我们直接双击打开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安装任何的依赖。好的，现在我们来准备一台这个主机来测试一下。如果说还没有主机的小伙伴，可以去这个优客德这个地方去创建一台主机，1个小时才1毛多钱，我们可以创建1个小时来测试一下。点击这个云主机这个地方，然后直接点击这个创建主机 CPU 型，然后选择这个最低的配置就可以了，大概1个小时是1毛7，它是支持这个支付宝的。因为我已经有了，所以我就不创建了。使用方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我们直接复制这个主机 IP， 我们给主机写个名字，然后呢输入这个服务器 IP 地址，然后端口的话默认是22，然后用户名我这个是 root， 然后密码是这个。我们可以选择这个保存密码，它会提示你这个注意事项，然后我们点击这个 yes。大家这个一定要注意这个重新生成这个密钥对。如果说一般我们是不勾选，如果你勾选的话，它会重新生成这个密钥对，所以说就可能会导致你以前的那些远程主机会连接不上。所以说大家注意这个功能。好，我们全部都配置好了，然后呢这两个呢一般都是要勾选上的。特别是有时候我们这个主机连着连着就连接不上了，就是因为这个地方这个 host ts 这个文件它没清理掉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点击配置，它说配置失败了，大家看到已经成功了。好，我们点击确定。好的，成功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打开 Windows Soft 来连接它试试看。好，我们新建窗口，然后呢点击这个，然后点击这个，可以看到它上面其实已经有这个记录了。我们这个是153，我们找到这个153，找到153了。它现在正在连接，也就是说我们这个软件一配置好，不管你是 Windows Soft 还是这个科学，都可以很轻松的就去连接上了这个远程服务器，所以说功能还是比较齐全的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服务器地址，205153，205153，没错。然后好，我们现在测试一下这个科学的试试看能不能连接上。点击文件，点击这个新建窗口，
点击这个 OpenMIS SSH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主机是153，就是这个主机了，205153。好，点击它，然后呢，选择 Linux 系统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已经正在打开这个远程连接了，所以说这个工具非常的方便，非常的实用，就不需要我们再像之前那样子手动去配置。当然，如果说你不懂其中原理的话，其实可以去手动配置一下，然后了解这个过程，你也可以写一个这样的软件出来。如果说你懒得写了，你可以直接用，还是非常方便的。因为我平时的话，经常要捣鼓很多服务器，所以说不想去整那么多东西。所以说有了这个科学，我觉得它是挺方便的，它是可以大大的提升我的效率的。当然，它不仅仅是这方面，平时像我工作的话，有很多那些繁琐的工作，我都会通过它来写一些脚本，来快速的达到我的目的。所以说，如果说还没用上科学的小伙伴，其实可以去多了解一下科学。刚开始可能你不是很懂，但是随着你对它的深入了解之后，慢慢的你明白了很多原理之后，你是能很快速的写出自己想要的东西来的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你喜欢我，可以加入我的知识星球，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在里面提问，然后我的源码呢也会分享在知识星球里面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